切割功能啊，到底应该怎么去使用，怎么去调试？切割功能呢是采用这个复力胶的功能，要保证我们的这个胶点是在这个材料的下面，这样才能保证它最大能量的一个切割。所以说我们把这个刻度调到这个-6的位置，让它是复力胶的一个状态，然后我们把这个筒嘴啊，焊接的筒嘴换成这个切割的筒嘴，就是我们随机带的这个套盒里面啊，这种是切割的筒嘴。这样我们枪上面就调好了，然后我们去调一下这个设备上的参数。首先要把这个扫描宽度啊，扫描宽度把它调成0，然后把这个指示红光这里从线啊，从我们焊接这个线变成点，然后扫描速度也调成0，然后保存、导入、返回啊，是这样的一个状态。然后我们把功率稍微调大一点，这样能保证这个切割的效率。然后我们下一步啊，我们要检查一下我们这个红光啊，它是不是完全从这个嘴子里面出来的啊，有没有偏光？因为我们这个切割的筒嘴这个孔径比较小啊，它不像焊接的这个，我们一定要确保这个红光这个点全部从这个筒嘴里面出来。目前就是整个红光啊，全部是从筒嘴里面出来的啊，没有偏啊，一定要保证这种状态，要不然你切割的时候，它会把这个筒嘴烧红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试一下，不管是焊接还是切割，就是大家防护要做好，然后把眼镜戴上。